大家好，我们是拉力帕棒棒糖，我是敖璇，我是王子，带来这首七彩棒棒糖。5、6、7、9呢？5、6，跟着我伸右手，很痛哎。6，跟着我深呼吸，逆着风向前进，创造出无限大的奇迹。好好看哦！跟着我做自己，闪亮的发光体，我们的青春无人能敌。吼吼吼吼吼吼！好了，抱在一起啦！我们没有怎么样啦，真的。好啦，抱在一起，没事啊，没事。一票泯恩仇。真的，不要再闹翻了，好不好？情侣交往的时候，你总希望另一半如果没有办法 carry 你，至少不要雷到你。但偏偏有时候你的另一半呢，就是很容易给你捅娄子，就是少根筋或白目之类的啦。之类的啦。之前有一个那个女生的那个另一半，然后后来我就是有一天我去住她的那个家里面，然后要出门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这样东摸西摸，东摸西摸，然后找老半天，然后他又说惨了。我现在要出门，但我没有办法锁门，我现在找不到钥匙。他家的门是那种一开就可以开的，不是那种就是一合上就会锁住的。然后我们就在那边找了半个小时，找到他都迟到了。然后说一出去，哎，门就插在钥匙上，过了一整天。门就插在钥匙上，你的钥匙很大，门插在钥匙上一整天。我跟你讲，我也常干这种事情，其实很危险的。可是就是有时候就是会发生。累了啦，第5场了，大家太晚了，辛苦了，好辛苦哦。好，我们交给他们讲好了，因为先来到现场的。我觉得今天我们先不要讲少不少根筋，我们先讲有人不和，然后今天既然又重新聚首，因为那个敖犬他来过我们节目很多次，是，后来还在我们节目中就是跟那个他的未婚妻发发。就是也是公开他们的恋情，是，但是他最常聊到的是，就是以前为什么棒棒糖会拆伙。哦，你说是团体时期的时候嘛？对，对不对？他说真正的导火线就是今天很难得来到我们节目的王子。哇，是我吗？不是我吗？怎么感觉这集他讲了好几遍，他说就是因为你的关系。我确实有一点难言之隐啦。好会带哦！你的难言之隐是什么？我的难言之隐就是我们有一出舞台剧要演出了。好，让你先讲这个。对，先讲这个，可以先把我公事先处理完，还蛮顺的啊。对，就是我跟温真菱，然后王乐妍，然后梁振群，以及一些优秀的演员有一个舞台剧，哇，即将演出了，在9月20到12月14全台巡演有11场。对，是爱情的戏吗？对，爱情喜剧。哇，所以讲完了吗？这个？要不要再讲长一点？太快了！这种戏长大概多久2个小时差不多。 2个多小时。对，但会有中场休息啦。对，中场休息有多久呢？有多久？中场休息差不多15分钟。 15分钟。哎，那了解了，谢谢啊。大家可以上购票系统，好不好？已经开卖了，是不是？已经开卖，已经开卖了。要去哪里买票？要去哪里买票？就是购票系统是什么单位？打难言之隐就可以搜寻到。我知道了，在 TixFun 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好像是啊，有。我好像有听说过。谢谢。然后编导是洪志凯，厉害了，厉害。好，差不多了吧？一直想做结尾的。哇！所以你真的是导火线哦。其实应该不是吧？因为那时候我们就是分成2团嘛。你要说什么？我上次不是说王子导火线啊？你是啊。哦，没有，我说的是另外一个。哦，但是你有说王子坏话。好，你自己看回放，我真的没说你。是小玉说你。小玉说。哇，推卸。哎，这有点敏感哦。为什么？现在应该没事。现在没事，但是当下其实确实是有一点冲突在，就是有人是不吃饭直接离席的那种。就是我上次讲那个讲过了嘛，579牛肉面啦，就是对，然后当时离席的人，你有说是谁吗？阿伟啊，阿伟就整碗端上来，他宁可很饿也不吃的，就这么生气的。所以导火线是阿伟哦。阿伟是被导火线气到。对。所以导火线到底是谁？你自己。难言之隐，你讲，我现在有难言之隐。好像是小杰吧？是不是？小杰就是。小杰，这很硬，你怎么讲
得出来。这集不是聊这个吗？怎么会变这样子？因为我太困了，我需要一些刺激。那时候其实我们真的闹蛮僵的，然后我们后来变成在处理合约之后，我们原本要签给同一间公司，后来没有签给同一间公司。我跟小杰跟我弟选择了 Andy 哥，然后他们选择了原本的唱片公司。但是我们还有一些活动要一起跑，所以其实过程中就其实蛮尴尬的。我们就是本来都同一车，然后到后来是分车这样。对。所以你跟敖犬有吵过架吗？其实我没有，我们没有吵过架，但是他有。这可以讲吗？你要讲哪一个？你先不要讲哦，你不要顺着他走，都想说的事了。你要讲什么？可以啦，等一下帮你剪掉就好了。我这边有很多你的，你不要乱讲。好想听哦！不要乱来。好符合我们的主题哦。真的。对，敖犬怎么样了？没有啊，应该有一次，但那个是误会，可能，但是就是有一次你打电话给我说什么角色什么，我要演出什么之类的。什么啊？就是有一次，这个我觉得无伤大雅，因为我觉得你可能不知道，就是应该是说，但是得罪了你，他有点来质问我，就是那时候好像是我看到他在 Facebook 写一个感觉在隐喻我们这戏也在谈隐喻，对，就是你连讲我坏话都可以牵得到你的舞台剧，就是他影射你，好像是我们有一部戏同时找我们两个，然后后来呢，但是因为那部戏好像是有关于游泳的。但是我不会游泳，我就拒绝了，我就没有去演出。然后好像是我们公司不管还是 Andy 哥报了一个价钱还是怎么样，然后好像有影响到他的演出，你记得吗？我真的不记得，我发誓，你真的不记得这段？真的不记得。哎，你怎么把心思藏了这么久？我都忘了。没有，就刚好没有刚好有一个，你可以跟我讲，真的没有这个是觉得他又在影射你很小心眼呢。没有，这个我觉得是可以讲出来，无伤大雅。明天之后又不会同台了。就是我觉得无伤大雅，就是一个误会才可以讲出来。所以你们有多久没同台？他记者会的时候我有去站台，他发片的时候。多久以前？17年的时候。17年的时候。对啊。 2017年，2017年，7年前，7年，太久了啦。然后之后就再也不同台，就没有再同台过。那你刚刚讲的事情是在17年之前吗？之后，之前，很之前。那你看我还找你来，代表我们根本没有那个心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说应该就是那时候有解开误会，然后我记得我对话记录好像有留着，就是我以为你现在拿，我有解释清楚，我有解释，只是拉肚子吗？你干嘛假拿？一个感觉，对，就是就像讲电话一定要比这个一样。对，我跟你说，就是那个剧场表演要有一个线条。所以你们并不是说今天有谁，然后比如说有敖犬的话，你就尽量避免。不会啊，还好啦。就是还是你不知道今天有他？我原本不知道他有他，但是有他也无所谓啊，就是反正我也觉得无所谓，我们没有怎么样啊，无所谓听起来很伤人呢。你不要讲那么敏感。我们其实蛮常聚会吃饭的。对，我们有最近我们是蛮常。那有一次你讲说那个座位，然后那个人直接坐到谁的位置？保姆车对不对？对，保姆车那个故事，那个人是谁？小玉啊。哦，是小玉。哎，姐姐，我们是谁？你是还没有搞清楚，还没有分清楚我们是谁。他们6个讲的故事都是同一个人的故事。所以你在我们节目中完全没有聊到棒棒糖吗？我有啊。你讲什么当时？我讲579牛肉面。对，我们那一场不吃早人对，然后就解散了，那是我讲的。所以你跟王子是现在还是可以重新成为好兄弟？一直都没有怎么样啊。对啊，我们没有。7年没同台。那中间有没有就是什么那个互相问候之类的？有啦，之前我们上节目，他上一届，我上下一届。运动会我们有在参加全明星运动会，还有电话讨论嘛？对，就是他要来的时候，我们跟他讲说，这节目很硬，然后大概给他一些建议这样子。对，你给他的是真的建议吗？真的啊，我是说他年纪大，真的要想一下。你是不是还有什么东西我有得罪到你？你要直接讲。没有。好烦哦。好，那再让你们讲，我们今天主题是要讲另一半少根筋。对，有板子拿起来互相控诉一下好了。开车出门，走路回家。对，这个就是他这个人就是很容易很健忘嘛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年纪的关系。但他就是有的时候他可能就是去健身，然后就去健身房，他就开车去，然后开车去之后呢，他就可能去吃个东西，然后就很开心的回家了，然后就说，车嘞，他说
难怪我刚刚走那么久。对，他忘了他有开车，他忘了他有开车。对，我不知道，我是最近才有这个现象。以前不会，以前不会吗？记得开回来这样。你有很害怕吗？我发现我现在只要视力正常的情况，比如说戴眼镜了，然后我近看手机又看不到。然后老花，年纪真的到了吗？就是前阵子还不会啊，只要戴隐形眼镜，你手机就一定要戴我要戴老花，我才看得见。我没有老花眼镜，所以我现在都是你要这样。去配了，真的会这样子哦。你要配。S 姐有经历到这个东西吗？我现在一定就是乖乖戴老花，然后再看那个照片检查。所以这是正常的老王子就没有啊。王子，你没有老花吧？目前没有了。你们俩岁数到底差几岁？7岁。7岁。那时候是我最大，他最小。对。哦。好，然后还除了这个以外呢？哦，这个事情蛮精彩的，就是我们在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家里附近有一间很好吃的早餐店，然后他说他跟老板很熟，一定要带我去吃。然后我就说 OK， 然后有一天我们就真的去吃了，然后就像他说的那个早餐店非常好吃，然后老板也跟他很熟，然后到这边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当我们要离开那间餐厅之后，我们就一上车，然后他的手机就突然响，然后我就看他那个手机屏幕就是写老婆啊，然后爱心爱心爱心3颗爱心，老婆来电。对，然后他就这样露出那个有点慌张的那个神情，然后他就这样，我就人就在旁边，你有什么事就跟我讲啊，干嘛打给我啊？他就这样把手机收起来，然后就说，我这样看，我没有打给他，我就说是谁？啊？对，前女友吧。前女友的名字没换。然后就他那时候他就很紧张嘛，然后他就这样看着我，他就说对不起。哦，直接认错。直接认错哎。对，很值得然后的人。他就那个手机就一直响，然后我就说接起来，然后他就接起来了，然后这样扩音就是就是他的前任，对。哇塞，好精彩！超这样。我这个很诚恳道歉。他讲什么？他前任就是其实以前也会跟他去吃那间早餐店啦，然后就是他那天其实刚好人也在那边，然后他就是打给他说，我也会来吃这间，你可不可以以后不要来啊？我们这样碰到很尴尬这样。哦，所以不是就是还怀念他？不是，然后他当下他就是快差点下跪，他就一直跟我说真的对不起，就是我没有想到我没有改这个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应该要把它删除不是，因为已经很久了，隔一段时间，然后其实我们都是用通讯软体嘛，那个是手机的那个电话簿了。但我觉得他其实这样有点故意哦。老实说，这种事情是可以用密的吧？但他明明就知道他看到你们一起，但他却还要打这通电话，他就知道下马威了。我没有想到是我认识的人吗？对不对？你不好说。所以那次你有生气吗？也没有，因为他真的就是快下跪，然后他是真的不是故意，他就是一个很呛的人啊。然后我就觉得算了没关系，他就马上把那些东西都改掉，然后我就觉得没关系。所以前女友就消失了，在你的人生中。对，其实真的没有什么，只是就忘记改。他就是真的觉得可能都会常去吃那家吧，有点说就遇到会很尴尬，做一个提醒的动作这样。好，那你讲下你发攻守交换。哼，你这个还好吧？我想他超呛的，这是什么？没酒量可言，人要喝酒。这很好啊，这每个人都会这样子啊。这很正常吧？对啊，但是他就是很想要图个放松，结果殊不知自己酒量这么差。对啊，有酒胆没酒量。呀，敢喝啥你啊？这种人一看就开出来了。你是这种人。我不是，我有酒量也有酒胆。不是因为有些人死不喝，我不喝。对啊，不喝的才讨厌吧？真的，我回家自己猛灌的。反正他目前的状态是被我下禁酒令的一个状态。他做了什么？原因是因为我有几次事件，我真的觉得太危险，他喝酒太危险了。我们今年2023跨24那个跨年，然后他就弄得漂漂亮亮出门，可是他回家超狼狈。过程中我们去跨年过程中，我也没有看到他喝很多杯，就大概1、2杯吧。结果我们后来就去一个朋友家，就是刷团聊天。后来要走之前，我就记得我都还在跟他正常对话哦。就后来就到那个我们要走了嘛，要去那个穿鞋的时候，突然他就变成一个
流体。流体是什么？反正就是你有抱过猫吗？有啊，软柔软是不是？超软，就流体，你抱哪它就往哪流掉这样子，因为它本身的那个公斤数只有40，我觉得那天我大概扛了它100公斤，会有这个现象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把整个重量就是放掉了。对，我觉得那天我很羞耻，我扛不了它回家，我觉得我怎么力量那么小？你可以看一下，我有找那个影片。我靠，在地上吗？我叫到了，你赶快！你在笑吗？他在笑的。新年快乐啊！哎，拖不起来。爸爸有同意你放这影片吗？还完全拉不起来，真的很重，很可爱啊。对啊，超可爱的。对，是可爱的。他是在吐，他是在笑哎。你说到关键了，就是后来我们就因为那天计程车很难叫，叫了大概1小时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回到家，然后要下车，我跟他是一起流体从车里流出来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也有一点点小忙了。哦，你的酒意也上来了。对，然后我还要负责安全把他扛回家，就2个一起是，我还记得从那个车，他那个车还是有点高的那种休旅的，我们一起这样咚就下来。我不行，我真的不想起来，但不行，坐在路边嘛，万一。脊髓应该有受伤吧？尾椎。隔天起来蛮痛的。后来我们就一起流回家，流上楼层之后，他发现哦到家了，他想吐了，他连他的吐，因为正常喝大醉都是这种的嘛，他也很，然后他呛的时候还可以顾形象，你知道吗？他是让那个东西也是流体用流了出来，就是。很凄美浪漫，很凄美，可是出来的东西都很恶。可是他都没有这样，对啊，他就是安静的这样流。对，从头到尾他就是笑笑的，很开心啊。那很难哎，把它流完。好解决啊，这样。OK， 对，那天跨年我也觉得接好，对吧？我也觉得说，开心嘛，跨年算了，就是他开心就好。再来又有一次，我真的受不了。我觉得太夸张，就在不久前，我因为我要录另外一个节目，那天我练舞练比较晚，然后大概12点快1点的时候，他传来给我说，哎，你要回家了吗？我说我还要一下，啊，马上就回去，你先睡，不用等我。OK， 这时候对我来说，他是一个正常人的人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我开回家，就是我回家之后，我打开门。我养2只狗，就是他们正常都会，我一开门他们就会扑上来，对，就欢迎。就那天我一开门，我看到2只狗，就是看着我，不可能不欢迎我，然后他们又往另外一个方向看，然后一看我，又往那边看，因为我还没进门嘛，我不知道那边怎么了。你知道我一进门，哇，他整个人就是在，因为我右边有一个鞋柜是做悬空的，那个悬空的鞋柜下面是放狗窝的。我从来没有办法，我人没有到过那个区，因为我到不了。那是狗的、啊。我狗只有狗去得了，但它去了。它塞在那里面吗？对。它在那个里面，它就是这样子，在那个它这边就是鞋柜，然后而且它很大方哦，它上身全裸哎。这什么画面？然后塞在里面。该不会有拍照吧？有影片吗？该不会有影片吗？借我看。我想拍，可以看吗？没有，我认真，我觉得太荒谬，我想拍，可是我都不忍心拍。所以它代表它筋骨很软。对，它流体流进去。可是它在里面又没有怎样，你干嘛生气？那个画面是这样子的，他身上的浴巾开了，然后应该是刚洗完澡，然后刚好旁边有个零食柜也是开的，然后我看他旁边掉一块很大的饼干，咬了一口，然后他眼睛是这样，好可怕。然后我就宝贝，然后他说吓死了，好冷。我说废话，你开冷气，全部又没穿，你当然会冷啊。我就觉得，他这个状态很怪，眼睛是张开，但是讲话不正常，然后又翻白眼。对，然后说你到底为什么要喝这么醉？你怎么了？我以为他是在得知你要晚一点回来之后，就自己在家里偷喝酒，是不是？对，他其实就是想要，因为他有点失眠的。对，因为我们通常都一起睡觉，然后他就那天他到很晚都没回来，我就想说喝一点就是助眠。你喝一点红酒吗？对。
然后就变成。我只喝一点点而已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我觉得那个感觉是很邪门的。真的，一开门看到那画面，因为他翻白。对，他如果是闭眼，我觉得就算就是睡着了。可是他是还要这样跟我讲话，我就很烦。就是我那时候甚至怀疑说是不是中邪，然后我就一直看家里就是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，你也看不见呢。对，我也看不见了。然后我就去看他手机，是不是接收到什么很震惊他的讯息？他需要这样喝酒，把自己弄烂醉这样子。没有，根本没有，就是隔天问他就是一杯，好方便。然后他说哦，头这边好痛哦，有跌倒吗？撞到吗？我一定有，他一定是有撞到，他一定是拱这样，不然他那个狗窝那个角度很难进去的，他一定是拱，然后就进去了这样。小姐不犀利的 YouTube 居然开放会员了，只要加入会员的话，就可以得到我们的专属徽章，还有机会可以来看小姐不犀利的现场录影哦。只是还有机会而已，还有机会而已。反正就有可能。王子，你也要讲。基本上我老实说，我另外一半都蛮机灵的，是以前，所以我这个故事是聚会的时候有一群朋友，然后他把自己的女朋友叫成前女友的名字。你现在是在讲别人的故事吗？对，别人的。别人少根筋。对。哦，等一下，不会只有你的牌子跟别人不一样？因为大家上面都写另一半少根筋呢。那他是写什么？那他是什么？他是观察别人少根筋。为什么？你是王子，你跟别人不一样。你的偶包很重。你可以不用讲。只有你耶。一样夸张。没有啊，他们专门为你输出一张不一样。等一下，是你们公司要求的吗？只有你耶。没有，为什么他可以？因为他们有来我现在开始怀疑你就是那个导火线人。光是你那个牌子就是很让人火大。对，我也其实当要这个主题的时候，我也有说，他问我就是有没有另一半少一根筋的经验，我就说其实老实说，我的另外一半其实都蛮聪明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生出一个假的谎言去想要掰或者什么，确实是他们都蛮聪明，或者是比我机灵。我觉得我可能也蛮喜欢聪明的女生，就是我可能觉得自己不是说真的在生活上面或者是什么很精明，所以我觉得有一个聪明的女生这样子其实不错。你觉得你大概几岁的时候会把偶包拿下来？我觉得其实认识我的人，我觉得应该是没觉得我没有偶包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形象，可能是如果我偶包超重，如果我偶包重，我就不会承认公开恋情啊。如果那时候，好，要不然你就讲。现场觉得他偶包重的人举手。发没举，还是说你听不懂他讲话？没有这么夸张吧？因为他少一根筋啊。我也少太多了。我会跟他说刚刚讲的故事是什么？还没传输，还没翻译。因为乐园你跟他合作舞台剧，你们要常常每天彩排吧？要啊，所以你应该很了解他吧？对，私底下的他，对，他私底下也是这么偶包吗？对。不假思索。其实乐言跟我算没有到是很长时间，他现在把我撇开了。对，应该是说我们才大概2个多礼拜，对，就真正私底下的朋友不会觉得我有偶包。因为乐言，你说就是你们2个礼拜的彩排，对，他有没有哪一个行为是让你觉得说天哪，这个年代还有这么偶像包袱的人呢？哇，可是他只要一出现就是长这样子，然后都弄好好的，然后聊天也都很完美，你找不出他任何破绽。排练的时候也有头发嘛，就是有时候戴帽子。对。帅。可是你跟他聊天的时候，就是一个很完美的放松的那种，会偶尔骂几句脏话啊或什么之类的吗？我没有听过他骂脏话。而且我们在排练的时候，然后他就说我不喝酒，也他没有什么坏习惯，也不喝咖啡。然后想说哇，你的人生到底能干嘛？然后，但是他的 line 哦，就是一个朋友多到无法加的哦，因为好像要5000吧上限才不能加朋友，对。可是他是 line 已经满到他没办法加朋友。我想说你这样还有朋友，然后你还有5000个朋友，不知道为什么就加那么多，可能就是朋友群很广嘛，就是可能出道比较久。但你真的会约出去的，应该就那几个吧？对，就是剧组啊，或者是曾经一起打拼过的伙伴。谁？比如说6棒啊，
然后比如说我们录一个，你说就是棒棒糖的。对，然后实境节目我们有一个实境节目的群组，就是我每一个6棒里面有敖犬吗？有，就是你工作就会有一个工作群组，然后那个群组就会蛮多人，然后定期的都会有聚会。所以你在跟6棒吃饭的时候，敖犬会觉得他很放松。敖犬哦，啊什么？就你听不懂吗？还是听不到？知道，听懂吗？我知道啊，就是你们自己私底下真的吃饭的时候，敖犬看到的网址是我们看不到的嘛，就是他是放松。我觉得你们看不到。他多放松。至少他会有一些语助词是会出来的，不会到像乐言说的，就是讲话很小心翼翼那样子。我觉得他还是有分，就是比如说没有那么熟，还是熟的他的状态。对。可是上节目绝对还是要维持一定的形象。他一直是这样子啊。对啊，以前就是这样子嘛。所以现在临时叫你出来念一段台词，你是绝对不可能做这种事的。可以啊，可以要带很浓的情感演一段。可以啊。你们有对手戏吗？没有。你们不是演一对？没有，他是跟温真菱一对，然后我是跟梁振。那你有独角戏吗？有，但是独角戏偏就是弹琴。还说你现在还有在练舞吗？没有，完全不会跳了。基本上很少跳舞。所以如果音乐下，然后你跟敖犬 battle， 你没办法。就我不太是跳舞挂的。你是唱歌的。跳舞不太行，唱歌一般般这样。所以如果你们俩一人唱一句那个拿手的歌曲的话，会立刻听出来谁比较好听吗？我觉得见仁见智哎呦，想听。要让他们 PK 一下吗？可以吗？因为在蓝颜镜里面有唱歌嘛，对不对？自弹自唱。你自己没有准备故事，然后我要唱歌，而且下水，真的很奇怪。而且我已经讲那么多了，然后还要唱歌。因为敖犬上一次来，我们一起跳那个 dance 嘛，然后你就已经在质疑他说为什么他唱这么少，他就是不想唱嘛。而且你第5集了，你应该想收工了，还想要听我们唱歌哦？要哇！因为你们7年没同台，大家一定觉得很难得啊。对啊。好想看合作哦。然后你们以前一天到晚 PK， 现在再来 PK 一下啊。如果是我们两个，干脆就唱以前我们还在同一团的歌好了。好哎。然后一人唱一段吗？可以。我怎么掉进了这个圈子里啊？有那个吗？有那个。好干哎。有那个有。现在是有歌词，你们清唱吗？好，可以。好，谁先谁后？哇，等一下有点看不见我。不是远远的看得到。怎么会变成这样的？对啊，怎么会这变？样，等下王子你看得见吗？可以。哦，你真的看不见吗？好嗨哦！哇，好，已经放那么大，好怀念哦。2个人一个欢迎敖犬，好怀念哦。7年后的同台。我们没有喊口号是没办法唱歌了。然后整段来。这样子突然被 Q 一个清唱很干。我知道了。有什么？7彩棒棒糖有舞蹈。好，谢谢棒棒糖。突然开干嘛提供一个？我们先这个好了，这个好。可是有舞蹈比较热闹啊。都可以。可是舞还记得吗？一定记得的啦。可以。一定是简单那种什么酱啊，这样子。对。记得要加入啊。有吗？好像有。一起中。那这样好了。重来，谢谢棒棒糖。再记吗？大家好，我们是Lollipop棒棒糖，我是敖犬，我是王子，带来这首7彩棒棒糖。好，5可以吗？好，应该是哇，5、6、7就呢，5、6，跟着我伸右手。很痛哎，太久了。你那个拳头还带，还是你带鼓的那种。我是右手先吗？他在抠了哎。加油。谁错？右手。对，右手。我错。哎，你们第一个动作很丢脸哎。一起合体。太直了。接着。盛峰老师拍的。很棒。超前卫的。他现在肌肉超大了。很前卫，因为我本来应该是。叫有那种韵律，那个年代超直，那个年代就是这样。有。OK， 来，你要自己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尽量啊，尽量。我自己有点忘了，5、6，跟着我深呼吸，逆着风向前进，创造出无限大的奇迹。好好看哦。跟着我做自己，闪亮的发光体，我们的青春无人能敌。哇！
耻哦！不会，很好看，好好看哦，很尴尬。你们的粉丝一定看得很高兴，真的要哭了，很好的抱在一起啦，我们没有怎么样啦，真的好啦，抱在一起，没事啊，一票泯恩仇。真的，不要再闹翻了，好不好？没有闹翻。乐言呢？你要讲另一半，另一半少根筋。我看他们跳完，我都不知道讲什么。所以是你现在的男友吗？没有啊，我现在没男友，那你的另一半少根筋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以前男友。对，我们认识吗？你不认识圈外人。哦，对，因为以前就都叫圈内的嘛，然后就想说我要试看看圈外的，看可不可以有不一样的火花。然后所以我那时候就在物色圈外，然后后来好不容易交了一个，那时候去他家。就是偶尔会去住几天，他跟他家人住，然后他们是从早上起来就要吃早餐，早餐吃完，然后过一下就会再吃一些小点心，然后再吃中餐，中餐完又有下午茶，下午茶完又有晚餐，晚餐完又有点心，然后再宵夜这样，所以我一天大概陪他们家人要吃8顿以上。然后因为刚开始交往我又不好意思拒绝，我想好吃，然后其实吃一半我已经饱了，我说他们全部都吃光光，我想说哇你们到底怎么办到？那他们全家人是胖的吗？爸爸很瘦，姐姐妈妈女生比较肉一点，对，然后我就也跟着他们这样吃，然后我又不好意思没吃完，所以我就每一餐就跟他们每一顿都硬吞这样，然后吞到后来，我后来就是有点不太想要去他们家，然后大概交往1、2个月后吧，然后我就有一次站上那个体重器，发现我到达人生高峰，几公斤？我不会告诉你的。很胖吗？非常胖，我这辈子没有胖过这么高。对，想象不到你变胖啊！谢谢。那对，庆祝周年饭根本没煮熟。哦，这是另外一个男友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是我们庆周年，他就很开心说 ，baby， 我最近学会煮饭，我要就是周年的时候我要大展身手这样。我想说好，然后我就很期待。然后那时候一去他家，就菜他还做了3、4道吧，就是都还不错，但全部都是下饭的，很配饭的那一种。然后要盛饭的时候，电锅一打开，水是水，米是米，没煮，对，就是忘了爱炊饭。对，哇，这样也分手吗？没有，没分手，那时候没分手，感情好薄弱。都是为了吃而分手的。可是这个还蛮可爱的。对啊，少一根筋。他至少做了3、4道菜啊。对，就是很认真啦，所以没分手啊，没分手。好，那就好。好，Peggy 我的另外一半很强，我觉得都是生活上的东西啊，还蛮可爱的。但是有一个我真的尖叫到蛮大声，最严重的，最就是帮到忙，我要重新来过。就是完全，因为我最近在帮小朋友翻新他们的房间，然后就长大想要1人1间，对，然后我又很想要把他们弄得很漂亮，然后又很想要 DIY， 又很想要就是很有成就感那种状况，所以我就买了艺术涂料，就是要自己刷墙壁的那种艺术涂料，它就又不是那种什么滚轮或者是随便刷就可以的，你一定要有很用心，像在画一幅画一样把那个墙刷起来。所以2个房间那个艺术涂料要刷3层，然后2个房间就是4面墙加3层，我一个人要刷很多，然后就只有一个区域是上面刷不到，所以我已经刷了大概1、2个礼拜，就是每天晚上小朋友睡了后开始去刷，然后已经觉得很累了，可是又觉得好有成就感，自己弄的这样子，快要完成了，剩下上面一部分，可是那上面因为很高，大概3米以上嘛，然后我就拜托我老公说，可不可以帮我去扛那个梯子来，或是你帮我刷？他说我刷啦 OK 的。然后就后来我才走出去，想说因为油漆衣服脏嘛，我就正要出门，然后我就去换一个衣服，回来一看，它是鬼画符哎，其实真的每一笔都很重要，而且我交给他的是第2层，第2层就是纹路层，就是第1层打底，第2层纹路就是你后面盖再多层也盖不过的，是纹路，就是你可能你刷了什么就会长什么样，你盖再多层只是颜色变深而已。然后我一走进去看那房间是这样啪啪，他说就是真的是这种方式哦，鬼画符。对，我就说你在干嘛？然后整个跺脚，然后很气，他说。
很好看啊。然后我说不是那个我盖不回去，他说不会吧，多擦几层就好啦。我说就是盖不回去，然后我就整个已经快崩溃了。我就有时候觉得他那个强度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说，因为他很热心要帮你，可是就你这样还要跟他复合吗？我就是因为小朋友嘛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努力一下，对。对，因为游戏世界很足以，真的很崩溃，而且你又不能生气，因为他是热心的。哦，他是好心帮忙，他是好心帮忙，对啊。好吧，这个蛮严重的。对。好，那 Amy 呢？我之前就上周吧，我给他一个餐厅的地址，就我约好一个铁板烧餐厅在忠孝东路上，然后我就事前地址那个位置都传给他了，然后他自己去 Google， 然后那天怕迟到，我们还就是提早出门，然后他开车，然后他沿路还跟我讲说他有认识什么 U Space 停车的人，然后他可以免费直接停进去啊，然后就在餐厅旁边，很方便。然后我也不疑有他，就让他导航什么的。结果一到那边停好车，然后他就要带我走进餐厅。我说我订的不是这一间呐，然后他就说铁板烧就是这一间呐。我说不可能啊，因为我名字就不一样。然后我就 Google 给他看说，我那间餐厅离这里还有1公里耶。然后他就整个才醒过来说，怎么可能？我查就是这一间呐，你要不要进去问问看？我跟他说不是你吗？订的人是我，叫我进去问。我说没有，我确定一定就不是这一间，因为名字就不是那一间。然后我查的就是另外一家，然后他才摸摸鼻子说好，我搞错。然后我摸鼻子吗？对啊，他不是在停车吗？他还这样干嘛？停好车了，很麻烦的。然后我们车子，然后而且哪一种摸法？对啊，这样吗？然后本来还是这样子，还是这样子。我回去啊。对，然后车子就放了，然后我们赶快坐计程车再赶到那间餐厅。我们对摸鼻子比较有兴趣，因为人很会多加一些形容词，对，其实很废的。好，那艾雅呢？我的其实我讲的是我自己啊，自己少根筋。对啊，要不然你们看看，我觉得我的都还蛮经典的，你们可以选一个听。哇，婆婆面前那个我说自己很会叫床，哇塞，不是啦，来了，就是呢，这也是发生在上礼拜的事，因为呢，我平常很容易口误，然后我老公是那种非常谨慎，讲话也慢慢的。那天我婆婆因为我刚搬家，我婆婆就第一次来我家做客，然后我就很紧张嘛，就是毕竟在婆婆面前一定要表现得好媳妇，因为我们没有住一起，一定要好好招呼。然后在招呼的时候，我老公又很安静，所以整个家就3个人，然后没有人说话。我想说不行，我一定要把气氛就吵起来，热络。然后我就说对啊，因为我老公就跟我婆婆分享说，我最近都很早起，然后我就很大声说，对啊，妈妈，我跟你讲，我最近超会叫床的。然后瞬间家里就更安静了，整个宁静哦。然后婆婆就这样看着我，我说我很会起床，不是叫床。然后我婆婆就很会起床，这叫也不合理啊。因为我不会要闹钟很多个，因为我很早起，不会赖床，我不会赖哦，对啦，不会赖床，有点我这样说我很容易被叫起来，因为我要形容说我老公就是会叫我起床，然后我就很快会起来，让他觉得我没有那么懒散或者什么之类的。然后没想到口误，我就说我真的很会叫床，就也不知道要讲什么。然后他那天就我们蛮快就吃完那一餐的。是你的老公讲错话，然后反而让你很生气。就是我老公平常是一个讲话非常谨慎的人，所以他基本上不会出错。可是有一次他就在跟我聊天的时候，我以为他要就是称赞我很漂亮什么，他说宝贝，我跟你讲，我觉得你最近真的很可爱。然后我发现很像一个卡通人物。我说卡通人物，那该不就是米妮啊，或者是什么可爱的那个唐老鸭他老婆啊这种的？他说我跟你讲，你知道吗？那个《木偶奇遇记》里面有一只绿色的蟋蟀，超可爱的。蟋蟀，你们有印象吗？《木偶奇遇记》蟋蟀哪可爱啊？然后我还特别上网查，因为我根本压根忘记有绿色的蟋蟀长什么样子。然后我这样看了一整个晚上，它法令纹超深的，而且它是绿色的。对，它是绿色，我就很不爽。然后整个晚上我就郁郁寡欢。然后隔天我就问我的那个化妆师说，我到底是哪里出问题？为什么会像蟋蟀？他说，因为他觉得我可能日夜操劳的时候，整个人状态有变得有一点不太好。因为像我工作之外又忙品牌，我真的睡很少。然后睡很少之外，保养的时间我都是越快越好。后来我的好朋友就跟我说，那个闺蜜
化妆师就跟我说，他最近有发现一个很红的小法宝，在韩国非常红。你只要固定天天补充，按时补充，状态会超级好。今天有带来，来了，就是这个我的小法宝摇摇青春饮。有。我前几次来的时候 ，S 姐他们跟派派都说我其实可以不用化底妆，对你肤超好。然后我现在就是没有化底妆。这你刚卸还是刚卸完？真素颜哦，真素颜啊！皮肤太好了啦，真的不用化妆哎。因为每次就是大家都说，那你是不是假卸？我真的没有啊。真的没差哎。哇，好摸一下。太厉害了！哎，真的没有哎，你皮肤好好哦，也没有毛孔，什么都没有。有了，还是稍微有一点点。其实它有一段时间了，然后我觉得有这个摇摇青春饮对我来说改变蛮多的。但是因为大家其实都听过市面上有很多的胶原蛋白嘛，那到底它有什么不一样？我跟你讲，它真的超级不一般，因为它这个摇摇青春饮它有3部曲。哦，什么3部曲？什么意思？首先呢，第1部曲就是 Stop Your Time， 停住你的时间。我觉得25岁以后的胶原蛋白流失的真的很快，然后如果你没有按时补充的话，也会随着年龄时间越来越长的时候，速度流失的更快。透过摇摇青春饮就可以补充它流失的胶原蛋白。那它其实里面呢是有韩星爱用原料厂牌的寡肽级胶原蛋白，它呢其实是鱼的胶原蛋白，但它分子超级小，小于1000道尔顿，所以非常容易吸收。然后你就可以让自己的时间停住，青春都留住。这是第一步，这是第1部曲。然后你们可以先吃吃看，它会有什么？先摇一摇。它要摇哦。对对对，摇摇青春饮就是要摇一摇，摇一摇。大家可以一起吃吃看，很好喝哎，酸酸甜甜，很好喝，很好喝。它里面其实有那个石榴的浓缩汁，所以喝起来很顺口。然后再来呢，对，是果汁的口味，所以你也不会觉得有那个胶原蛋白的腥味。然后再来呢，跟大家介绍它第2部曲，不过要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们有没有听过外泌？我知道，你有听过？最新还蛮新的一个科技。对，就是外泌体，其实现在就是美容课程大家非常热门的一个选项，它就是可以帮助你的细胞活化再生。所以顾名思义呢，第2部曲就是 Back to Young。哦，回到年轻。对，回到年轻，回到青春。然后我自己觉得我现在状态啦，看起来应该很好，非常好。我可以站起来吗？哎呦，你一定要的啦！哇，我就是比少女还少女吧？对，好像芭比娃娃哦。有尽量的在维持，然后该吃什么，该用什么保养，我都蛮谨慎的。那我现在其实可以猜一下我几岁了？哎，那他们都知道。23吧。啊，整个状态真的很像22、可是我已经过35，我已经36，明年就37，接下来就是3、4头尾巴了，就快要可能老花啊，然后你好好保养的话，而且你老花干嘛这样对我？对啊，你老花，老花，对，你刚才很没礼貌。我刚这样说哪？指向性的。对啊，老花，我老公也老花，他拿超级远的，我每次就会看他这样子，我说这样真的看得到吗？他都会说你以后就知道。真的看得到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我自己觉得我后来就吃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去化妆，我的那个化妆师刚好是我的闺蜜，她就会说，哎，你好像状态有变更好，就整个气色跟那个烹饪度也有变比较好，连素颜都超强哎，都比别人化妆还强，真的，真的。你刚刚说你没有打底，我吓死。真的哈，好扯。可是有一段时间，其实我真的没打底，看起来就很沧桑，跟会显老，很难想象哎，是吗？对啊，你状态好蛮久了耶。对啊，真的哈。对。或可能是我觉得年纪大，真的会比较了解自己。对。然后所以呢，接下来呢，它有一个第3部曲。第3部曲就是 Keep Your Beauty， 维持你的美丽。那怎么维持呢？因为这里面呢，其实还有添加了冰晶番茄的萃取。那其实冰晶番茄，我觉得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它就是帮助你的肌肤抵抗紫外线，当你肌肤的太阳眼镜。那其实平常我自己本身啦，就是我还蛮重视防晒的。可是防晒之余，你也是会有一些比如说工作曝晒在外面的机会，比如我们出外景啊或拍戏，就是你真的很难用光靠防晒乳去帮助你，所以呢，我就会后面就会吃摇摇青春饮来帮助修复你的整个肌肤的状态。所以其实摇摇青春饮呢，它就是一个 all in one 喝的保养品，所以你平常呢就是可以
找到最适合自己补充的元素，然后每天呢按时喝，按时喝之后呢，我跟你说，我老公最近没有叫我蟋蟀。变什么？改了吗？最近有会啊，他最近变螳螂吗？没有，他最近他跟我说，他有一天你知道吗？这就是前2天的故事。他突然拿照片出来看，说：“哎，老婆，我跟你讲，最近真的有变漂亮哦。”然后我就说哪一张？他说这一张，我觉得你眼神有光，皮肤也在发光。那张是我素颜。哇！他没有在说像什么了吧？对他没有在说，因为那一次我很生气，我有5天没跟他讲话。哎呦！所以我觉得就是你要让自己开心，然后找对东西之后呢，不管老公说什么都不会影响你的心情，因为你自己就是很漂亮。对，很棒的分享，谢谢。哇，今天值回票价了，可以看到看到2个闹翻的棒棒糖。我是说看到这个舞蹈重现了。对，2个人闹翻，然后7年没有同台，然后竟然把就是7年后的第1次同台献给小姐不惜，真的哎，还一起跳了七彩棒棒糖。那想必2位应该都没有什么难言之隐了吧？如果有的话怎么办呢？应该还有吧。有啊，看我们9月20在城市舞台就会开始全台的巡演。对。所以大概会有几场？11场，目前是11场。OK。对。敖犬会去看吧？要去看啊，是男生跟女生那种吗？对啊。你问就知道会怎么样？现场就有男生跟女生。我不敢进去的问法，不是男生跟女生那种吗？他弟最近是，他弟最近男 BL 一个，我怕他，我想说他想下海。什么啦？他可能会演 BL。哦，你怎么搞的你？怎么了？时间到了啦，年纪到了，会犯困。开始乱讲话了。没有，就是真的会去支持了，对。那 OK， 那个你做ending快点。好了，期待这个难言之隐的演出哦。大家就开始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。